红毯的是演员肖战，欢迎肖战。他是成熟内敛的顾卫医生，也是坚毅果断的战士顾一爷，在各式类型的作品中磨练他的表演，日臻成熟，敢于突破，干净自然的演绎是他打动人心的利器。让我们一起期待肖战之后带来的更多角色和作品。再次欢迎肖战来到微博世界大会微光盛典，欢迎肖战。来，欢迎肖战移步我们的采访区。Hello，Hello， 好久不见。先给我们微光盛典的网友们打个招呼。Hello， 微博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肖战，好久不见。是的，肖战最近在拍摄新剧《骄阳伴我》，对吧？没错，没错，在重庆，在重庆拍摄。接下来这个问题有点难度啊，请分别用一个词形容盛阳、顾卫和顾一爷这三个角色。哇哦，确实很难啊。那首先是盛阳吧。盛阳就是太阳、阳光，然后顾卫就是温暖，顾一爷就是坚定，都感觉都是非常有温度的角色，对不对？在自己的生活当中都有自己的色彩哈。没错。你微博上面你经常分享一些个人的一些生活呀什么的，最近发布了一部好像是健身的 vlog， 是不是？对。里面的项目特别多是吗？我刚不敢相信，我说这是一个 vlog 应该包含的内容吗？羽毛球、网球、冲浪、潜水、游泳。没错，花了三个月剪到一起。所以这么多项目最喜欢哪个？其实我觉得运动就是一种放松的方式。可以帮每个人去缓解一些压力。所以硬要说的话，网球吧。网球。对。哪个运动对你来说有难度？因为我觉得潜水那些好像得需要胆量，我就不敢。我觉得潜水其实挺难的。是吧？对，你需要去训练，然后需要有教练。一次成功就。没有嘛，一次啊，当然肯定会成功，不成功就不太好了，不会发出来。对对对，好的，再次欢迎肖战来内场休息，我们盛典见喽。好，快留步，我走。想跑没那么容易，我好想问一下这些朋友们，我拍我没有啊？开玩笑啊，我们自己拍了，辛苦了啊，内场见。圆。他是沉稳炽热的外科医生，是不惧挑战的王牌战士，亦是带观众入梦的舞台造梦者，用心诠释每一个作品，让观众看到了他的更多可能。从舞台到荧幕，他用作品积攒自己的能量，不负热爱，用实力交出一份真诚的答卷。年度表现力演员肖战，祝贺祝贺我们的年度表现力演员肖战，有请肖战登台领取微光荣耀。祝贺，来，请分享一下此刻的心情。哇，大家好，我是肖战。首先感谢新浪微博授予我的这一份荣誉，作为一名演员，能够参与到这么多优秀的作品，能和专业的演员还有优秀的团队一起合作，是我的荣幸。感谢每一位台前幕后辛苦付出的工作人员，也感谢每一个喜欢我塑造的角色的观众，你们的喜欢对于我来说是一份肯定，也是一份鼓励。那作为一名青年演员，在接下来的道路上，我会继续努力提升我自己，争取在未来的时间带给大家更多更好的作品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那刚才已经提到在未来时间带来更多更好的作品，我们知道呢，从影视剧到话剧，肖战在用自己的努力和付出带给我们很多不同的惊喜，那能不能稍微透露一下下个阶段有什么计划？先把手头上正在进行的作品先拍摄完成，然后接下来的计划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另外呢，我们在微博上看到战战最近都在运动，有什么运动心得可以分享？我认为运动其实是一种疏解压力的方式。我认为的话，我最近比较喜欢打网球，练得比较多。我也推荐大家可以通过运动这种方式去排解自己的压力。
好，谢谢，再一次祝贺肖战，谢谢谢谢。我感觉我们的导演很爱运动，非常爱问这个话题。好，那么好的。